你还在浪费 AI，真的超扯老实讲啦，你之前上课学到的那些 AI 模板，不是没用，而是你根本没开起来用。结果嘞，别人直接套 AI 赚爆，做内容，丢影片，最快1天就被搜寻到。你还在想，这东西到底有屁用？拜托 ，AI 现在就是你最便宜、最好用的员工啊！就像剧情反转一样，原本你以为没戏了，AI 直接帮你写文案、做图片、剪影片，甚至连行销漏斗都帮你架好。你只要动一下手指，东西就能变成客户自己掏钱买。重点来了，你不需要重读，不需要死背，直接用就能爽。想要结果，快点打开那把钥匙，不然你就是在看别人爽赚。